我觉得这个投资市场就好像巴菲特说的一个摸黑的房子里面，虽然大家都看不见，可是呢，进入到这个市场比较久的人呢，一定会比刚进来这个市场里面的人呢，更能够看清这个摸黑的房子里面到底在进行什么事情。大家投资呢，也要小心谨慎，那实时的呢去步步为营。市场都一片疯狂的时候，那你就开始要注意到风险。好，大家好，到了本周的美股看诊间，我是主持人贝贝雷。那最近呢，很夯的 AI 哦，我们今天要讲到这个部分呢，就是有关于辉达。那因为呢，它是真的是 AI 的显学霸主哦，现在全世界最大的公司都拼命买进所谓的 AI 类股，那就像军备竞赛一样啊。有人说这是未来的金山银山呢，可是会不会有泡沫化或是股票大变局的产生呢？我们赶快请我们的股票大富荣医生老师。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那么 AI 这一波的投资呢，各个公司都是拼命的砸钱，到底会不会形成 AI 泡沫呢？还是它是未来科技发展的一个必经之路？今天我们来为大家剖析一下。大夫啊，因为最近呢，大家都说好像是在玩大富翁一样，把钱丢来丢去，是有这回事吗？对大家小时候都有玩过大富翁，对不对？有超爱的。对，然后就是一直绕圈圈，然后呢，钱就在里面转来转去，好像那个钱一直会涨变越来越多，一直都花不完一样。那最近的 AI 呢，也是三角关系、四角关系这种互相投资来投资去。那我们看现在各个科技公司的现金已经存量有到多少？我们看到这个荧幕上的图表呢，现在全球手中握有最多现金的公司就是 Google 跟微软并列第一大概拥有950亿美金的现金那么亚马逊呢，紧接在后也有大概400多亿的现金。而我们今天的主角辉达呢，手中也有540亿美金的现金。那大家可以想象一下，这些科技巨头那手中好像都拿着一张无限黑卡一样。对啊，这个怎么刷都不会刷饱。不管是 Google、微软的手中的这个现金呢，都是非常的多那每次投资也都是不手软，都是几百亿美金再去烧而且呢，持续的砸下去呢，公司也不会有这样子一个衰退的状况。这个就好像18世纪的工业革命当时蒸汽机呢才刚发明出来，那个时候很多的工厂老板也在砸钱也在想要去做扩张。后来有人成功了，可是有人呢却是呢最后工厂荒废那变成这样子破铜烂铁当时造就了英国呢就成为了世界工厂，后面就有这样所谓的工业革命那其实现在的 AI 呢，我认为就好像当初的一个蒸汽机大家都有知道它有机会改变世界，但是不知道谁呢会笑到最后。那这一次有个很不同的地方就是呢，其实 AI 的革命背后有国家在做一个推手，这样子一个战略性的建制那你看辉达竟然跟他的一个对手Intel 去做合作辉达跟 Intel 的这个渊源我们要讲到比较早期在2000年初的时候呢 ，Intel 当时还没有内建绘图显示的功能，所以设计了一些晶片组让 Intel 的 CPU 呢可以跟辉达的显示卡可以去搭配来做使用。可是后来呢Intel 在2008年的时候推出一个新的架构，它把这个记忆一体的控制器呢整合到 CPU 里面，所以辉达原本的条款就消失了。当时 Intel 就跟这个辉达说，不好意思你们以后就不可以再做晶片组了。当时辉达也是超不爽的所以直接就告了 Intel 呢违反当初的一个授权合约。双方就经过这样的几轮的官司下来呢，最终2011年获得了和解，而 Intel 呢也支付了辉达15亿美金算是赔钱了事了。那这件事情我觉得其实也间接的促使辉达呢成为现在 AI 的霸主所以回过头来看，辉达可能还要感谢当时的 Intel。因为我们人生当中有时候你经历过一些这个苦难，回头来看可能反而要稍微感谢，因为有那些事件缴学费，对，促成你成长的一个动力是。那这件事情就让辉达干脆就转型它也就是专心的去做 GPU 所以后来呢走出自己的一条道路，到现在成为 AI 的霸主。那 Intel 长期来说呢也是 CPU 的这个老大哥但 GPU 在这个 AI 的训练以及平行的运算上面非常的强那辉达就靠着这一点崛起那在2006年辉达也推出 CUDA 的这个平台也让 GPU 从本来的呢只能够打电动的显卡，那也变成了 AI 的核心运算工具。那后来 Intel 也试着要做 GPU 那后来也是呢失败收场。所以呢这两个公司打架打了几十年到现在竟然一起卖 AI 电脑，大家真的是觉得非常不可思议那当然不是突然的就感情变好后面还是因为有美国政府的一个推手，川普呢率先投资了 Intel 几十亿美金之后呢，叫辉达也入股，然后呢叫苹果也入股。这个当然就是美国政府希望晶片制造业可以回流降低对于亚洲，尤其是在对于台湾的依赖。这个就好像美国当年为了盖铁路所以呢有很多的补贴政策政府给土地啦，然后给资源就是要把基础建设给拉起来，是一样的意思好的，那大环境呢有国家的加持，那辉达自己在玩什么把戏大夫？那我觉得辉达现在在做，它就不只是卖晶片而已它好像呢就到处去播种到处去撒网，目的就是呢要大家都使用辉达的 AI使用辉达的一个晶片，确保大家呢未来呢只要使用到 AI， 那一定要经过辉达它一定要过一手从中获取一些利润最精彩的就是呢他们有一个三角投资术，就是辉达投资了 OpenAI， 那 OpenAI 呢又去跟甲骨文呢去租用云端，那云端呢又规定要用辉达的一个晶片，所以钱绕了一圈呢又回头来到这个辉达身上。那网友也戏称这个叫 AI 永动机这个玩法就好像是游戏里面的 bug 一样这怎么绕钱都会一直变得越来越多一样大家打游戏有常碰到这种作弊的方式嘛？那这样子一个状况下呢，其实大家有点把它比拟像是现在网络泡沫那个时间点呢，很多公司互相的去投资，互相拉抬营收，那看起来很热闹可是最后呢泡沫破了，而一些中小型公司可能就没办法承受了。但是辉达这一次呢是真的有产品而且有需求，只是呢现在
在这规模大到大家有一些害怕了。不过大家回想一下2000年网络泡沫的时间点，很多的表现都是中小型股的公司，而现在呢基本上都是大型股在带头。好，所以我认为只要持续大型股呢有这样的一个投入，然后呢它也可以看得到一些回收的话呢，还不至于有到 AI 泡沫的时间点。而辉达的本益比呢，经过这几年下来也越来越亲民了，从本来的可能100多倍到现在40-50倍，那甚至来到30-40倍，都是表示呢其实 AI 的投资需求确实为辉达带来了回报。听起来很猛哦，但是呢会不会有副作用啊，老师？当然任何事情绝对没有完美无缺的了。好，那如果真的有那种圣杯的话呢，那市场上的资源早就吸过去了。那当然辉达这边可能会有2个风险提供给大家参考。第一个，辉达最大客户就是像微软啊、Google、亚马逊。那问题是呢，他们一边跟辉达买晶片，然后呢一边又想要自己去开发晶片，因为辉达晶片实在卖得太贵了，所以呢这些的微软啦、Meta 这些 CSP 同样的这样的一个想法，跟辉达买这么贵的晶片，为什么不自己做呢？所以他们同时也自己去开了这些 ASIC 的专案。那我觉得这个是第一个要注意到的风险。第二个就是呢，基础设施的一个泡沫问题。现在美国盖的资料中心的投资额已经大到呢比商用的商办大楼的这个规模还要多了，快要黄金交叉了。也就是呢，每年美国盖了非常多的房地产，盖了非常多的这个商办大楼。那全部的这个商办大楼规模加起来呢，现在快要被 AI 的这个资料中心给追过去了。所以你可想而知，盖这个 AI 资料中心这个速度有多快啊？那分析师预估呢，2025年新建的 AI 的资料中心，就新盖好的这些伺服器的中心呢，每一年折旧大概要折掉400亿美元。房屋它会折旧嘛，包括晶片也会折旧。那同样晶片也是今年产出来的晶片跟明年产出来的晶片，当然它的规格有差，那就会有一些这个变旧的这个价值的耗损了。那可是呢，折旧一年大概是400亿美元，可是收入大概只有150亿、200亿美元左右。所以这个时候如果没有这种数兆美元的杀手级的应用出现的话呢，那后面可能面临的不只是股市的回调，还有这些实体资产折旧跟减损。所以大家可以想象，你疯狂盖了一些仓库，里面全部都是伺服器，然后呢，如果 AI 应用没有这么快赚钱的话，那这个伺服器可能就变成一个高级的这个烤箱或电暖炉一样的意思。几百万美金来烤肉是这样吗？这个就好像1980年日本的房地产泡沫，大家以为地价永远会一直在涨，那个时候全球最贵的房地产呢，就是在日本的银座了。那甚至呢，日本也宣称要把纽约帝国大厦都给买下来，结果到后面呢，房地产泡沫之后空了一大堆办公室。所以今天的这个 AI 投资呢，可能是新的工业革命，那大家也要预防是不是资产泡沫2.0到时候大家可能这个欲哭无泪所以大家要随时的去注意呢，到底 AI 有没有带来实际的一些回报。那戴夫那未来的走势到底会是怎么样呢？那我们提供给大家几个方向去参考。第一个就是比较乐观的版本就是 AI 真的有一些杀手级的应用出来，就好像当年智慧型手机带来 App 的这个经济那有没有印象？当年手机比较开始流行，大家开始比较频繁的使用，是什么软体开始出现？如果在台湾，你发现你本来一般我们用那种3G 的手机打电话的功能，智慧型手机开始去比较大家愿意去使用。对，没错，就是 Line。台湾来说是 Line。对，大家有这个通讯的功能，因为简讯不用钱。对，简讯不用钱，后面通话也不用钱。对，这种杀手级应用出来的时候，就会让这个硬体它比较普及。不然一般人你没事打电话，如果就一样没有 Line 功能之前，那我换到智慧型手机看嘛。有而且大家去备份手机最害怕就Line 不能不见里面对话记录不能不见就是老人们或是民众们最担心的就是这一点。对 Line 还没有出来之前，我记得我那个时候有换智慧型手机，那换拿来干嘛？就打扑克牌，玩一些小游戏。可是真的就是在社交软体、通讯软体出来之后呢，让智慧型手机普及。那我觉得其实 AI 也欠缺了这样子一个杀手级的应用。到时候呢，如果真的有这样子一个 App 出来之后，那辉达或许有机会真的成为 AI 时代的微软。那我认为如果比较悲观的版本就是呢，这种应用一直出不来因为现在 AI 还是没有办法克服呢鬼扯的这个问题就是我即使在查资料或者找资料，都要一再的核对。像我们今天准备这个录影资料，我要一再的去再求证一次那不能够很放心的就交给 AI 你说如果这个状况再持续个3-5年，那还得了？所以这些资料中心未来可能就会变成商办大楼的这个金字塔，看起来很壮观，可是都没有人要用。那我觉得比较偏向中间比较中立的一个版本就是呢，辉达继续卖晶片，确实是有持续性的这个收入，但是市场可能就开始放缓下来，那么股价呢也就不会这么的疯狂。这个是比较偏中间的一个版本那历史也告诉我们其实科技革命这都会带来希望跟幻觉就好像以前的工业革命成功了呢那马车也换成了汽车那蒸汽机也带动了这个不管是汽车工业或者是现代的这些科技的这个发展，但是同时也倒掉了一堆工厂一些旧时代的这些设备被淘汰了，就好像智慧手机发明出来之后呢把传统相机也干掉了，把传统手机也干掉了。那2020年网络被兴建起来之后呢网络这本身它是没有泡沫的，但是呢最后留下来的公司呢只剩下像 Google 啦像亚马逊。当初以前我们还有用过雅虎但是现在台湾比较几乎没有在用了然后呢那个时候还有像思科啦，我们念书都有念过一些非常经典的案例，那个股价都蒸发90%以上所以最后能够留下来的几间公司呢，这个可能才是 AI 的这个霸主了所以建议大家可以去观察一下，或者是你可以多方的去做一些这个投资就是所谓的太弱留强。对，我觉得最后存活下来的一定是强者越强那最后能够占市场的比较大的一个市占率那因为要中秋连假啦，戴夫能最后帮我们几个重点整理给大家吗？好，那重点是中秋不要吃太多烤肉还有月饼月饼一颗这个
热量大概就比一碗饭还要多。哇，当然投资我们要给他一些重点在 AI 这一块呢，基本上就是你要看是不是真的有需求进来，不要只看热度要看企业这个 AI 的投资呢，可不可以真的带来营收，贡献在它的 EPS 上。那再来呢，就是注意一下替代的产品，像是 AMD 或者是在 ASIC 自研晶片这一块有没有呢去取代辉达原本这个晶片越来越快，以及呢晶片的一些典范的转移。再来则是要注意政府的监管，凡是呢经营到太大规模的公司，未来不免都要有这样的一个反垄断的问题以及呢像之前的谷歌啦，或者是像之前的苹果都有这样子可能面临到拆分等问题。那甚至像中国的阿里巴巴中国的腾讯也都有被监管这样的问题。反正公司规模只要大到一定程度的话，那基本上政府都会介入，或是透过一些法令的手段呢去做到一些控制所以呢，观察指标我认为像是在 AI 的这个软体收入有没有持续的成长。第一个阶段是在 AI 的硬体部分，这个已经我们看到辉达它卖产值这个威力了。接下来我觉得特别要注意到在软体的应用这一块有没有这种杀手级的应用。像我觉得最近其实有些 AI 的工具出来都还蛮好用，像 AI 代理人ChatGPT 呢最近也准备推出个功能叫做 AI 的购物商城，不过现在只有美国开放使用就 ChatGPT 上面询问它呢，你可不可以给我一些建议？$100以内的鞋子，它就给你一堆建议。AI 确实很方便，可是在这个科技推进的过程当中，我们觉得时时要去注意它是不是真的是符合大家的这个需求，以及不会有这种非常疯狂事情出现。那再来呢，就是客制晶片这个市占率去判断说云端的这些巨头会不会脱离了辉达。但我当然觉得辉达也会试图要绑住他的客户不管是借由他的 CUDA 的这个平台，或者是借由他的一些策略联盟像我们刚提到三角战术啦。那再来呢，政府的政策有没有一些新的管制我觉得以上几点是大家后续要注意到的一些重点。听起来就像考试在画重点大家记得跟着追踪才不会迷路，然后也可以做正确的观点，你才不会被情绪牵着走我觉得这个投资市场就好像巴菲特说的一个摸黑的房子里面，虽然大家都看不见，或者是有非常微暗的这个光线，可是呢进入到这个市场比较久的人呢，一定会比刚进来这个市场里面的人呢，更能够看清这个摸黑的房子里面到底在进行什么事情。那我觉得在大家投资呢，也要小心谨慎，那实时的呢去步步为营。那我觉得 AI 确实是未来发展的一个方向，大家不用太过于害怕。只是呢，市场都一片疯狂的时候，那你就开始要注意到风险。好的，那今天感谢我们戴夫的诊断如果你不知道怎么追踪这些指标的话，可以加入股科戴夫的会员在这边让他帮你盯盘跟整理资讯好的，今天就是我们的美股看诊间，我们下一次的美股看诊间再见了，记得按赞、订阅、分享、开小铃铛下次再见了，我是主持人贝贝，拜拜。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